要带你关心这个天气的部分了。今天仍是东北季风影响的天气形态，在北部跟东半部仍有局部短暂雨，尤其在宜兰地区降雨会比较明显，有局部较大雨势发生的几率。白天高温有机会略微回升到24到26度，中南部是多云到晴的天气，高温会维持到27到28度。宜兰云量偏多，则只有23度左右，花东则是25到26度。中南部日夜温差大，详细的天气预测提供给您。